乡亲到早，欢迎收看今日5月28公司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柯兴珠。先开始来关心受方面的影响，昨昏高雄24点钟内就落马300毫米的雨水。气象局今日透早继续针对高雄、屏东发布大水雨特报，要提醒下港的乡亲爱惜之。因为有一寡所在因为落雨车路淹水，昨昏有一台奥多麦2个人小载，因为落大雨出车祸，造成1个人死亡，1个人受伤。 早起7点外上班时间，高雄大树区下厝加速积水10几公分，机车是开真慢，经过时阵也是会险，水嘛一直淹到附近的礁庆区的新隆路。高雄梦时代购物中心附近的中华凯旋路口积水是更较严重，停伫路边的汽车差不多是半个拢淹掉，有人洗车经过熄火，今日当车警方倒沙降塞去路边，有骑机车的人看到积水唔敢过，今日当爬翻头。那袂使过吗？ 太危险了，是。路边的轻电车嘛有小可积水，一台列车伫咧早起7点37分，伫咧风雨当中经过开路站，向电线小拍电。在列车上面，那有出现这个异常的一个焦味烧焦味，那我们安全起见，就把先请旅客清车。 敢是因为落大雨转来故障，高雄这位也该查清楚。高雄南平都小港前店，北面到南马溪永安等等的区域拢有路段淹水。顶礼拜因为方面淹水到真严重的盐田区，即间嘛阁有积水，早起8点外水位上深，要到20公分。警方阁伫咧7线路救防疏线，避免车无细日走入去。附近的主体嘛险淹水。迄时候阮4点半。4点半。啊，搁来个无，啊，到8点外好者。这嘛是要注意一下。 这根本的已经初3到初5，哪有大楼嘛？已经有较少啊，少咧降水。高雄市长韩国瑜早起就亲身主持灾害应变会议，强调雨量超过雨雨的站级，佮拄着8楼，这会去影响水体速度。降雨量大概有250厘米，然后有15处淹水点。那雨势稍缓之后，这15处淹水点已经陆陆续续开始退水。 淹水部分伫咧9点了后小连续退啊，毋过透暝落大雨所发生一死一伤的事故。伫了20时10点外，基山区2个人骑倒摆，车速无紧，煞家己摔落水沟底。50岁查甫驾驶送病医疗无救到倒来，风灾乘客也搁伫咧急救。医院帮我们抽水来检测，都没有酒驾的问题。至于肇事因素，我们警方会调查清楚。 雨到中昼就完全停啊！主管测试专区各部分伫咧浸水，真侪油菜类都已经无法度收成。农民就是雨太大了，没有办法抢。然后5月22号到现在，就是叶菜类叶面有受损。连续2礼拜因为大水雨受到损害，农民认为讲主管的产排水不好，希望政府协助加强水利工程，才袂大概落大雨就受到灾害。记者综合报道。 那今仔日的天气要提醒乡亲西半部同款会落雨，气象局有针对规个西半部发布大雨特报。咱来看分图。今日停留性的方面，继续留伫咱台湾中南部的天顶，加上透西南风。气象局是针对规个西半部发布大雨特报。那中华、云林、高雄、屏东这些个所在是大水雨特报。各地拢爱细日一波搁一波，雄雄上大雨，但雷公强阵风。那东半部今仔日是侪云落阵雨的天气。 温度方面，因为落雨，所以感觉凉凉啊。各地高温是26度到29度。那明仔拜5方面会走，天气就会变稳定。拜6礼拜天气会又搁亲像热天同款。那后一波黄霜雨，专家是预测讲大约伫6月初10即下到会到位。 昨个雨拢集中落伫南部，屏东的累积雨量有超过250毫米，而且各地头嘛拢有淹水的灾情。 来，我们可以看一下，哇塞，你可以看一下，这淹水淹到小腿肚了。这是屏东枋寮新阳村半暝雨势变大，透早4点开始积水，马路变水路，水淹入去厝内底，民众赶紧甲冰箱，也有一寡重要物件拢用砖仔盖架较悬的，连狗人啊拢放伫咧桌顶，真侪每年落大雨拢会发生的情形。旁边这边也都淹水了。3年前我们在这边直播，真的不夸张，在屋子里面还看到了那个金鱼。 到现在几年了，也没有改善啊。规个砖仔头拢泡伫水内，就算装水闸门，厝内底个外口全部拢是水，伫厝内也穿雨鞋，客厅的桌椅，也有房间内底茶房床、加灶骹，全部拢淹着。这内底有啊。嘿，哇。你爱拢嘛爱报销。隔壁村的那边也无好到倒位去。
记者唔敢徛，只好看咧行，就惊徛到第10岁。虽然有真侪人家厝拢有踢较悬的，不过厝外拢是个饮水，只好伫咧厝内底。变落雨就变饮水，饮拢遮深，拢也袂退，除非好天，无拢总无法度出去呢。而每年一直饮水要验温村，会饮甲脚头敷，家具拢泡伫水内底。冰箱下面有甲贴关起来，水也是饮入去，家电各种物件拢歹歹去，民众实在真无奈。省道连外道路也因为积水，警方赶紧来布置路中，采单向通车。风台也未来，就应该这严重，民众实在真烦恼。若是风台来，日子是变哪过的？记者慈宏报道。这波黄霜雨，南部落出灾情，伫台南的南区，因为大水河地区土坝淹水，害一桩超过30年的树仔倒落来，跌着2台轿车。其实轿车的钣金有真侪所在冒落去，头毛嘛规片裂开，四界拢是碎片。头前的客丁车后壁车头嘛是破一个真大坑，2台车的车身拢是树尾甲柴油啊，车主知影消息赶来，撮一条嘛无大话。我昨是停伫迄边啊，因为停伫迄间真八车的迄个街仔位，我是讲利用了，我就搁驶来遮啊，唔知影就拢倒落来，车顶啊，搁边啊，迄门迄拢坏。受到蒙井雨方面的影响，南部地区日落暗时上大雨。台南南华公园一丛树龄超过30栋的菩提树，日前透早因为土坝流起，向倒落，先去救着电线、地输电火条断去，了后就直接上来去喊着停伫路边的2台车，警方来现场疏导交通，干部局嘛随出动吊车来救援。根据气象局的资料，日前全台湾过一天的雨量累积前10名，就有7名伫咧滨南地区，其中西仔乡过一天的雨量累积超过330毫米，是全台湾上济。另外，高雄的前镇甲小港区过一日累积雨量嘛分别到300至291毫米。来说，我们锋面的影响预计会到礼拜5，今天是一个锋面南下的过程。那明天、后天2天呢，锋面会持续在台湾附近徘徊，但是雨量最明显的是今天的白天。那明天、后天之后呢？雨量的下雨的状况有机会比今天稍微的缓和。气象局嘛提醒，拜5、拜6的气候也是无啥稳定，全台湾各地都有可能会出现局部性的大雨或者是大水雨，而且落雨的状况可能会产生日暝的变化。中南部地区受到西南风的影响，拜6透早甲下晡局部性的大雨也是雷公雨发生的几率较悬，提醒民众出门台会记早雨伞穿雨袜。记者综合报道。今仔日大代志，咱来关心中国针对国际谴责拢无咧信道，拍算今仔日嘛是表决要通过香港版的国安法。美国总统川普已经表示讲，美国一定会采取行动。那美国国务卿蓬佩奥今日是表示，伊已经向美国的国会报告美国要甲香港人徛斗阵。那香港人是对昨中昼就上街路抗争，直头抗争到半暝。小物件引起爆炸声，香港警察全副武装，甲示威群众对立。香港人反港版国安法甲国家法抗争，为27日时延续到半暝，民众为金钟、中环、铜锣湾这所在转战到旺角、铁路中，烧物件。港警是派出战车、水炮车喷胡椒水。到暗时9点半，已经掠超过360人。香港人怒火，中国议员是无看到，按算18表决港版国安法。美国国务卿蓬佩奥伫当地时间27暗暝发表推文表示，已经向国会报告，因为这事实，香港无辜负伫中国之外主治权，美国甲香港人徛做伙。路透社报道，这表示香港无辜负美国法律的特殊待遇，会对香港金融中心的地位造成重大打击。不过，蓬佩奥无讲明后续的行动。美国总统川普进前表示，会对中国采取强有力的行动。中国是强烈表示会反制。对于外部势力干预香港事务的错误行径，我们将采取必要措施予以反制。香港电台也引用路透社报道指出，港版国安法会禁止外籍法官处理牵涉国家安全的案件。港府回应无评论这种有的报道。相关条文一旦通过了后，再拟定细节，强调立法保障香港稳定。可能令大家危言耸聽嘅，好擔心香港前途嘅。啱啱相反，我哋今次係用嗰個正面嘅角度睇，國家出手主動原因好簡單，因為大家都睇到咧，23條立法，回歸23年咧。我哋都種種理由係做唔到嘅。香港大律師公會表示，確實正式限制外籍法官，會破壞香港法治的獨立性，衝擊一國兩制。記者綜合報道。
针对中国硬要杀香港版的国安法，咱总统蔡英文昨昏嘛有专工发表讲话，伊强调咱台湾嘛甲香港人徛斗阵，嘛宣布行政院要成立专案小组，对香港人提出人道救援。中国要送香港版的国安法，总统蔡英文顶日在咧人民册指出，要听用港澳条例，叫在野党质疑讲是要甲香港做分割。针对这点，伊伫咧民进党主持中执会进前特别回应，表示已经甲行政院长苏贞昌会面，嘛有共识，会组专案小组提出人道救援的方案。我们会持续的支持香港人的争取民主自由的决心。这个专案呢，将会由陆委会来负责规划，也会盘整我们相关的资源，来对港人的居留、安置、照顾进行完整的规划。也若敢是有下用难民法，蔡英文搁一再强调，即马港澳关系条例规定有够，无论未来有调整无，照顾香港人民的心是袂改变，一定会提供必要的协助，嘛呼吁中国政府爱下虎回头。中国政府要悬崖勒马，不要违反对香港人民50年不变。港人治港的承诺也让香港社会可以恢复和平跟对话。蔡英文嘛表示，去年香港人来台湾住的人数有增加，比去年成长41%，超过5000人。按算这个趋势会继续落去。了后，香港人来台湾会有专案处理。目前各界拢伫咧关心香港版国安法的进展。外交部长吴钊燮接受美国福斯新闻网的访问的时阵，就表示，中国所来后一步，就是要对台湾动用武力。If Hong Kong falls, or if the Chinese government imposed the national security legislation on Hong Kong, we don't know what is going to happen next. It might be Taiwan, and we are staying very cautious on this issue. 吴钊燮强调，无希望中国认为台湾真脆弱，会当用军事的手段真紧就牵绕起来，因为安尼，中国伫咧外交的层面争取美国甲全球各国的支持。总统蔡英文嘛认为，即卖情势对台湾来讲是爱高度注意的情形，确实这个阶段会要求相关部会对规个情势的发展拢会较谨慎。记者综合报道。最新的消息，咱来关心受武汉肺炎疫情影响，台北的文华东方酒店昨昏雄雄宣布讲，客房暂停营业。6月7日开始，有212个员工会互公司死头路，爱登去食家己。国际疫情等候，台湾也慢慢解封。暗过5星级酒店、台北文华东方酒店、南北府客源回流，17无预警宣布客房暂停营业，第期无可接受订房。劳动部证实，要提出大量解雇计划，863名员工会裁员212人。客房部员工被告知最后上班日是6月7日。台北文华东方伫2014年5月正式开幕，投资金额超过250亿，基地面积超过4200平，有303间客房。国际大名车马丹娜、汤姆克鲁斯、孔刘这人来台访问，拢住伫遮，被看作是台湾上车坏酒店代表。伫今年3月中，就传出员工减薪10%到20%。目前官方网站已经无接受订房，大房是按算到5月底，自助餐也暂停营业。受疫情冲击，国科会支持公布4月景气订货依然是持续的黄蓝灯，创下连续2粒黄蓝灯纪录，综合判断分数减少1分，降到19分。是受到疫情影响，所以我们其实可以看到批发、零售、餐饮这一条你看它的分数是下滑的，所以整体的灯号分数大概下降了1分，那维持黄蓝灯，所以它疫情已经慢慢的平息，所以的确看到一些内需的服务业已经慢慢起来了。景气订货综合判断分数比顶个月减少1分，其中批发、零卖甲餐饮业营业业、油青灯转蓝灯分数减少2分。国科会表示，国内景气依然受到疫情干扰，目前政府正准备刺激国内消费，活泼相关者振兴措施，希望引发经济动能增加，就业市场能稳定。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今仔日的早报重点，先来看《自由时报》。行政院的防疫推动会议，疫苗组调集人所疫人。当时表示讲，武汉肺炎的预防下，上紧伫7月份，咱台湾就会进入整体临床试验。若是顺利，12月份第一批的预防下会出来，到时100万剂医护人员会先注射。来看《中国时报》。中央航空昨昏开股东常会，兄弟仔相见。中央发的大汉后生，这一瓶大赢，6色的董事全部拢摕到手。来看《联合报》，
美国总统 Trump 最近针对通讯投票，有几摆伫网络发表文章，啊，毋过内容拢无啥公道。推特是头一摆伫其中的2篇文章下骹写讲爱看的人家己去了解事实，这是互川普气噗噗，呛声讲要互推特关门。镜头转来，咱国内来关心昨昏，咱国内无新增加武汉肺炎的确定病例。对俄罗斯转来，咱台湾的96个台湾人采检嘛拢是阴性的，目前因伫检疫所隔离。因为国内疫情稳定啊，经济部是表示讲，翠暗的订收这部分，逐工固定订收800万个，啊那其他的厂商会使家己自由买卖。国内连续6天零确诊，第45天无武汉肺炎本土病例，全台湾确诊的人数维持伫咧441个，其中有7个人死亡，还佫有15个人住院治疗当中。也若调伫咧俄罗斯头一批转来台湾的96个台湾人，疫情指挥中心表示，登记检疫的时阵发现有9个人有症状，不过第一届采检拢是阴性，目前全部拢送去集中检疫所。有9名是有相关的一些症状。那有2名有腹泻的情况，那1名有呼吸道的症状，加上嗅觉的异常，6人有呼吸道的症状，那但是都没有发烧。也若外界关心讲边境当时会开放，指挥官陈时中表示，台湾的边境一定会搁再开放，不过就要承担风险。未来嘛会有蓝山的境外移入的个案，伫咧要保安全、佮有效的疫苗佮药啊上市进前，民众都要甲防疫新生活，正做大家日常的习惯。那就是要把戴口罩这些相关的行为就内化，把防疫新生活内化，做我们的生活一部分。就是万一有漏网之鱼的时候，那因我们个人的防线做得好，它不会对台湾形成灾害。因应国内疫情较缓和，经济部嘛宣布，为6月初1开始，国内医疗喙암改做逐工订用800万片，剩的产能开放予内销甲外销，喙암的价销嘛会回归市场的机制。也若原本14天交代喙암用健保卡徛名册来买的方式，也是无改变，一个喙암的价销同款维持5块。稳价稳量是维持的，所以还是有。如果不放心的话，你就回归到实名制这边来，还是有5块钱。因为最近有袂少做喙암的厂商，因表示原料有起价，真侪民众烦恼讲自由买卖了后，喙암的价销会阁起。针对这点，经济部表示，民众会当自由选择，嘛会当同款用徛名册来买。另外，喙암禁令解除的消息传出来了后，袂少业者拢接到无业通路商的探问，甚至有1亿以上的订单出现。记者综合报道。那交通部已经正式推出防疫旅游，有规划9条国内旅游的行程。那防疫旅游拢爱遵守防疫规范。另外，交通部长林佳龙嘛宣布讲，7月份要启动第2阶段的安心旅游，咱国内旅游的补助嘛会对外公布。防疫产业重新启动，我们准备好了。透过山顶直播连线，全台湾各县市旅游业的人员千人大会师，防疫旅游团日前正式启动，组成各路考察团来拼观光。我们这一次旅游彩线的部分是全国有50部游览车，1000个旅行从业人员，在同时9个地区同时出发，然后总共有去21个县市。拄全台湾各地来正清的旅游业者，总共50台游览车会开始9条行程，向定各路市场重新出发。不过指挥中心嘛斗3天检查防疫旅游的参考原则，而且嘛要具体落实防疫新生活。接班时阵尽量莫公家，若是无法度避免，就必须准备公家用的汤匙家己。不过也是以个人套餐或者是自助餐为主。大房的部分原则上2个人一间，1个人一张眠床。景点嘛是以户外为主，实在是需要较空阔的空间。另外，游览车座位的规划是以每回坐来让旁坐，一台车上坐20人。20个人当然成本会高，坐个30个人、40个人，这样的成本才会降低。旅游业者的防疫旅游团会去全台湾21个县市，总共3天2暝，希望透过这届防疫旅游，把上好的各路产品分享给台湾人。交通部长林佳龙嘛表示，7月初1开始会启动第2阶段的安心旅游。紧接着7月1号的安心旅游，大家就可以享有我们政府的补助，包括自由行跟团体旅游。林佳龙表示，透过高度开放，和旅游业恢复，7月初1安心旅游会把即卖20亿预算扩大到40亿，估计会用4个月时间来推测，到时阵会当配合进行管做回来使用。记者综合报道。
来关心全世界，即阵武汉肺炎确定病例已经超过567万例，死亡人数超过35万。来看上新的统计，中国的病例有82000多例，咱台湾同款无新的病例是17441例，香港有1066例，日本有16000多例，南韩是超过11000例，美国已经超过174万例，俄罗斯超过37万例，那巴西第二严重是超过41万例，欧洲的西班牙有超过28万例，英国超过26万例，意大利超过23万例。美国武汉肺炎疫情是世界上界严重的国家，死亡人数超过10万人。有媒体在整理所有的新闻，就批评美国总统 Trump 在疫情的起头拢无注重疫情的严重性。美国武汉肺炎疫情全球上严重，真侪人怪政府防疫做无好，造成疫情失去控制。路透社整理疫情爆发初期，美国总统川普对着新冠病毒的讲话，开始有忽视疫情的情形。The virus. They're working hard. Looks like by April, in theory, when it gets a little warmer, it miraculously goes away. I hope that's true. As I said, is this just like flu? Because people die from the flu. And this is very unusual. And it is a little bit different, but in some ways it's easier, and in some ways it's a little bit tougher. But we have it so well under control. I mean, we really have done a very good job. 35,000 people on average die each year from the flu. Did anyone know that? 35,000. That's a lot of people. And so far, we have lost nobody to coronavirus in the United States. Nobody. 美国对无人死亡到死亡人数挖近10万人，只有短短3个月时间。美联社驻华盛顿首席记者观察，川普原本要在2020总统大选。主要要拍出来经济牌，早就已经予疫情拍乱去，可见疫情未来拢会主导新闻的话题。A lot of this is political defensiveness from the White House, not wanting to apologize because the president feels like that is a sign of weakness, not wanting to acknowledge that there may have been mistakes that were made in the early days of the pandemic that could have saved lives. 另外一方面，社群网站推特里拉甲川普的2则有关邮寄投票的文章，在下面加注连结，指出这篇文章无根据，直接讲川普是出外讲法，是推特头一摆安尼做。川普随后回击表示，推特正伫干涉2020美国总统大选，批评推特阻碍言论自由。身为美国总统，伊绝对袂允准这代志发生。记者综合报道。因为美国在今年底要选总统啊，即阵美国的疫情遮尔啊严重，敢要挂喙安，嘛成做2个总统参选人对峙的焦点。因为疫情点点出来真久无出来拜登，甲伊夫人出席致敬阵亡将士纪念活动，挂黑色喙安，想要到对手川普伫推特打伊挂喙安的相片，佮家口水。被记者问为虾米安尼做，坚持无要挂喙安的川普，口开凉凉的表示。No, Biden can wear a mask, but he was standing outside with his wife, perfect conditions, perfect weather. They're inside, they don't wear masks, and so I thought it was very unusual that he had one on. 拜登无客气批评川普，有告讲，伊认为伫公共场合挂喙安对抗疫情是领导能力的展现。He's a fool, an absolute fool, to talk that way. I mean, every leading doc in the world is saying we should wear a mask when you're in a crowd. 2个总统参选人为是毋是爱挂喙安搭喙骨？大喙安无的确因为拜登加分，不过最近伊接受广播节目专访的时阵，抓只出事件风波。If you have a problem figuring out whether you're for me or Trump, and you ain't black. 这话被真侪人批评是藐视黑人，逼拜登赶紧出面回释咧。川普是伫面前打出网友创作的黑人跟歌舞，靠说拜登的选情去了了。看来2人选战的火药味是愈来愈高。记者综合报道。巴西是即阵全世界疫情第2严重的国家，目前病例数确定病例已经超过41万，规个医疗体系强要崩盘，甚至讲有人已经死啊，毋过尸体又搁放伫加护病房，无在了处理。
伫咧纽约的萨加多费联合病院，医护人员照顾患者是真辛苦，却发生互人感觉真悲伤的代志。一个确诊的男性不幸来过身，不过煞无人会当处理伊的遗体，干会当先放伫咧病房内底。医院还佫有10多个患者住共间，病床是拢离真近，而且干有2个护理师咧照顾遮的患者。E acontece na maioria dos lugares da gente ter que deixar o corpo ali à espera do preparo para poder salvar as outras vidas que estão chegando e num momento muito mais crítico. 纽约不幸过往甲确诊的病例数，拢是巴西第2严重的地区，敢若比圣保罗较少。自疫情爆发以来，已经有39个护理师死亡，超过2400个人因为出现症状或者是感染来隔离。护理师联盟表示，伫咧疫情大爆发进前，公卫体系就已经出现危机，而且政府嘛无营养的计划，医疗物资欠缺，加上加护病房根本就无够。即马愈来愈侪人因为风患着来死亡，未来可能会愈严重。纽约州长维泽的官邸向封锁查，联邦警察怀疑伊侵占公款。Não permitirei que, infelizmente, esse presidente que eu ajudei a eleger se torne mais ditador na América Latina. 维泽表示，伊伫咧防疫期间，几下届甲总统波索纳洛无共调。伊认为这款的搜查行动，嘛有可能发生伫咧其他互总统看作是敌人的州长身上。根据警方的声明，维泽伫咧替防疫所起的亚镇病院合同内底有涉及到不法。伊原本是总统波索纳洛的朋友，伫咧疫情爆发的时阵，维泽下令实施居家令。引发总统波索纳洛不满，而且讲这会损害到经济。那波索纳洛伫咧接受记者访问的时阵表示，针对这届搜查的行动，伊是完全拢唔知影。不过即马已经知影，恭喜联邦警察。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针对华为财务长孟晚舟的引渡案，加拿大法院做出判决，讲孟晚舟符合这双重犯罪的标准。6月份要进行引渡去美国的听证会。在2018年12月份，美国的司法部指控孟晚舟违反伊朗制裁令，嘛涉嫌对银行诈欺，要求加拿大2人引渡去美国接受审理。验过孟晚舟的律师，伊是表示讲，加拿大也无制裁伊朗，加拿大爱撤销这个案，不过即马加拿大法院已经判决啊，即马判决出来认定美国对孟晚舟的指控，在加拿大这边嘛算犯罪，所以是双重犯罪下引渡去美国的条件。来针对即马这香港的国歌条例草案，若是乌白改侮辱中国的国歌，上当要罚款5万的港票，而且要关3档。不过，这伫香港是引起侵害言论自由的议论，加上即马香港版的国安法可能中国伫今仔日要表决，所以香港的街仔路抗争拢无停过。日中到香港中环的街仔路开始出现加百的民众甲车路车道占条例，中港人大要伫2月通过港版国安法，香港民众发起上街300反国安法的游行。警方嘛伫香港真侪所在加派卡手巡逻甲烂渣市民，金钟中环甲东路湾4个好像就是戒严。1半左右，警方几下戒严啊，期爱民众赶紧离开，所落来警民对射发生第一波冲突，警方开始发射真侪条呼救球弹来赶人。唔好再嚟啦！你唔好再煽動群眾啊！场面乱糟糟，一个记者去互呼救球弹打着，而且阁有防暴警察阻挡香港抗议的记者来摄影，直播画面登去。香港记者协会嘛发声明，紧急呼吁警务处处长要遵守承诺，停止阻碍记者采访。除了抗议港版国安法，27早起，香港立法会开互2套审议国歌法草案，为着要预防抗议，香港立法会4号尾早起就出现3000外的警力来介护。根据草案内容，明定高中需要唱中国国歌的场合，若是想要侮辱国歌，或者是乌白唱超过伊来发布，上当会当罚5万港票，甲监禁3档。中小学嘛必须要教唱国歌。早起社民连甲民协成员正后口到海府中心示威，反对国歌法甲国安法。We can see the CCP is trying to suppress all people, the Hong Kong people. We don't want Hong Kong to be China. 能夠理性去討論，同埋大家千祈就唔好有任何暴力嘅行為喺議會度發生。係能夠通過咗呢個國歌法，亦都希望市民咧。香港政務司司長張建宗早起出面發聲，希望大家理性來對待國歌法甲國安法，都會當幫助穩定香港。而且下晡立法會審理國歌法，泛民派議員提出休會提述議案來阻擋國歌法通過。國歌法2讀辯論下晡拄到3屆阻擋，落尾主席呼籲休會提述。國歌法2讀公布嘛引起港民關心。記者綜合報道。
香港的立法会在审理国歌法，那中国的人大会议今仔日有可能要通过香港版的国安法。伫咱台湾的香港青年团体，也有公民团体，即马拢正烦恼香港的民主会倒退路的影响，嘛呼吁咱台湾的政府要赶紧援助香港人来台湾。国安立法摧毁香港。也扛棒大声喊口号。二八即天，中国全国人大特别通过港版国安法，支持香港立法会嘛要自托开予国歌法条例法案。反送中运动就伫要一冬啊！香港人烦恼港版国安法会去破坏香港的言论自由，冲击到香港的高度自治。预计今年会有真侪香港人来台湾找找帮助。伫咧台湾的香港人社群、变成青年，甲真侪公民团体召开记者会，呼吁蔡英文总统甲朝野赶紧修订港澳条例18条，互港澳居民来台湾会当有更较确定的庇护机制。在香港被移交主权之后，对于我们现在年轻的香港人来说，其实是一个2度的殖民。他们现在就是要利用国歌法或者是国安法等的思想去伸手洗脑。中国是如何对待自己在境内的人民的话，我们就看得出来。其实我们现在在做的事情，正是接下来香港没有办法做的事情。我们不可能放弃这些人。目前港版国安法的草案明定，中国会伫香港设国安执法机构，会当用分裂颠覆国家罪，甲香港的抗争者来定罪。学者分析，中国的政权想要甲香港完全在地化。学者吴瑞仁认为，讲香港的运动转向地下化，就好像就是戒严时代。香港的局势发展，甲台湾就好像就是批念伫咧肉。台湾更较无应该甲门关起来。让全民能够认清局势，唇亡齿寒，港台一体，香港之后就是台湾。所以我的朋友吴建民讲得非常好，救香港就是救台湾。公民电视表示，所落来港台公民团体会发起行动，拜访各国驻台办公室，呼吁国际社会应用港版国安法的实施，提供香港抗争者政治庇护。记者综合报道。镜头等下，咱过来关心疫情稳定啊！即马真侪所在景点嘛开始豆地开放啊，亲像伫中华开线型的铁路车库已经重新开放，啊，搁有伫台中的国家歌剧院伫6月份嘛要开放基本活动，啊，毋过座位的部分要遵守防疫规定。火车头开到用势的所在，需要借势头开入车库。中华开线形状车库的这个表演，民众是一直翕相，而参加导览的民众也增加不少。疫情较热，真侪爱看火车民众就赶紧来参观。解封有啊！其实今天看到那么大群人，就知道大家都很有自由的感觉。中华开线形状的车库4月13因为疫情关起来，真侪民众讲真可惜。不过连续几天无出现本土案例，中华机务段依照交通部规定进行3阶段解除禁令。即阵除了保持社交距离甲实名制，就算室外所在人数也受限制。场地狭小哈，那我们会限制之后，同时在这个库内的话哈，以不超过500人。超500人，那也请游客就是保持社交距离。而伫台中国家歌剧院内底，工作人员也伫剧场详细消毒，即要有可能接触的所在，拢爱消毒。艺文活动即要恢复，后面就是真期待。因为现在零确诊了嘛，所以就是希望能够很多都开放。除了入口的所在，红外线监测以外，电梯也改做免去试，行较晚用感应的，也是用讲的就好。歌剧院方面讲，甲疫情期间来比较，参访人数每天大约6-8成。即阵观赏的人甲表演渐渐回升，不过个表演场次也是卖票数是维持一半为原则。从6月开始，我们可以恢复演出。那只是这一次，我们还有就是每一个厅院有一个半席的为原则的一个售票。那之前是100人以下嘛，那现在就改成半席。歌剧院表示，以去年同期来讲，6月份包括主办节目加外组场次，大约有40场。今年因为疫情，敢若剩6个场次。虽然即阵渐渐解除禁令，不过艺文加景点的恢复也是爱慢慢啊来。记者综合报道。因为咱国内疫情已经稳定啊，所以即马真侪县市地方政府嘛在讨论讲，敢要放另一寡管制，亲像伫台中、啊个台北、新北地方政府拢已经在讨论。国内继续令较近，中央宣布6月7日催暗解除禁令，不过有议员质疑，进前台北市府设定的催暗还袂记销200的浪费人力公款。我跟议员解释一下，到现在为止，口罩贩卖机没有花台北市政府任何钱，它是一个示范计划，还厂商自己来做实验。
关问题解说，试验发袂记是厂商家己做实验推广，无开着市府预算。而国内疫情较厉，中央建议6月初7要大规模解除禁令。台北市也开始考虑放宽公家单位管制。副市长黄珊珊讲，除了第一线工作人员，其他公家机关在保持社交距离。卖共同食饭的原则下，人数限制甲挂喙暗拢可望解除。而坐捷运甲坐公车是不是要放松挂喙暗的政策，是应该由中央统一宣布。另外，台中市是宣布，毕业旅行也有演艺场馆、加旅游景点会解除禁令。今天宣布的是3大解禁，一个呢是毕业旅行解禁，第二个是艺文场所解禁，第三个是我们观光旅游场所地点人流的解禁。我们知道孩子们毕业，那他们很期待的就是能够跟自己的老师、同班同学来一个难忘的旅行。罗秀燕强调，解除3大禁令，因为爱遵守中央的防疫规定，挂喙暗是命制，社交距离也一定爱做。而新北市是宣布即日起取消室内100人、室外500人活动管制限制。我们从今天开始取消室内100人以下、室外500人以下的管制限制，但是还是需要保有社交距离、校园是否开放以及9+5厅是否开放，我们都会再度来做一个检讨。活动人数的管制放松，不过原定7月初举办的新北市贡寮国际海洋音乐节，管理局考虑国际疫情依然真严重，宣布今年暂停举行。记者综合报道。在地上大条，咱来关心昨昏有10外个病院企业工会代表去疫情指挥中心外口陈情，因是讲屏东的基督教病院甲一个姓詹的医师死头路，工会质疑讲病院是抬价价高，毋过病院是应讲这是劳资争议，已经去申请协调，即马无方便对外说明。病人谁来顾？全台湾10外个病院企业工会代表透早去疫情指挥中心门口口陈情，要声援屏东基督教病院的医生詹志军，因为今年4月底时，詹志军无张无甜，抓去互病院通知讲6月份的时袂搁再请伊，而且也无说出任何要改死头路的理由，恐惊会影响到超过100个患者看病的权益。这样一位尽责的医师，连续工作了7年，突然间被通知不聘任了，不仅是受雇医师工作权没有保障，也严重伤害了病患的就医权利。他们这样的举动其实是一个打压工会的行为，包括劳工处，包括院内的管道，试图要跟院方沟通，不过很可惜的，院方都是不予回应。工会表示，詹志军是神经内科医生，伊伫咧屏东基督教病院服务7年，伊和神经科的团队成功打造屏东基督教病院，互伊正做是屏东地区极重症的照护中心。2年前，詹志军也带头成立屏东基督教病院的工会，伊也做理事长，过来摆替医生和护士的劳动权益出头。工会就质疑病院即阵的行为根本是打压工会，互会员心惊胆寒，达到惊死的后果。这一次被离职的是屏东基督教医院的理事长，那下一次会不会是我们在座这一些理事长？会不会有可能？会不会是我们企业工会里面所有的参加的员工？工会要求屏东基督教病院爱随恢复詹志军医生聘用的身份，也呼吁卫福部主治医师伫咧还未纳入劳基法进前，应该爱赶紧制定主治医生和医疗机构聘用契约的范本，通好保障医生的劳动权益。那病院即阵是发表声明强调，工会已经申请劳资争议协调，而且即阵考量要保护当事人的隐私和权益，所以不方便对外公开说明。记者综合报道。普丰集团按算要伫花莲去市鸡仔场，昨昏有开第2摆的记者会。伫记者会内底嘛，针对因伫中华发生污染的代志向社会回示咧。过抗议的民众是讲，遮个拢假讲的，因就是无爱市鸡仔场做厝边。花莲的乡亲搁一届上北，去台北的韩舍爱美酒店外口有布条抗议。对准备要开记者会的北丰企业表示，因是坚持反对因来花莲去市鸡场。凤林自救会会长是讲甲脑后甜，讲袂少老大人知影这个消息了后，大家是烦恼甲困袂去。所以想问普丰，你们到底要听我们讲几次才知道我们真的就是反对设立养鸡场？要讲几次？我不懂哎。咱若北丰伫咧花莲受访风病的市鸡场已经伫要完工，当地居民指控讲北丰讲要沟通，不过根本是无影无食，乡亲是感觉互因骗去。普丰这么大的公司，他欺负花莲的老实人，
坐下来谈，就是落入陷阱的第一步。了后，伫咧饭店内底举行记者会，北方发言人一开始就先甲大家行礼甲会师礼。跟大家深深的一鞠躬。北方表示，针对发生伫咧中华乌白拼垃圾土的代志，因会提早伫咧6月底进前甲清好了。也若伫咧花莲起市街场的争议，北方表示6月13会伫咧凤林举行头一场的说明会。也若针对方便村民的指控，因是尊重，不过强调讲，迄当阵因有真积极伫咧沟通。那一次的说明会，我们是用派报的方式，挨家挨户的去通知所有的人，说我们要开说明会。那我觉得说。其实我们都公开公正去透明化。花莲县议会有几个议员要求，伫花莲县新设特务场管理驻地条例，也未提出进程。县府应该暂停审查北方的申请案，因为其他的县市相关的驻地条例明确规范讲，新设的特务场爱离主体有几啊百公尺远，若是通过，北方讲若无符合法规的所在，就会修改。目前也无退场的规划。记者综合报道。嘛是在花莲有几啊个乡镇出现早冬的稻仔拍切未拔穗，即马县政府已经向农委会争取补助。来专门种大景9号的花莲寿丰乡红田村，看过去黄金金的稻仔，煞有真侪拢是空心的，凊彩板摕咧透光看是搁较清楚。农民表示，这就号做不忍施政，状况是严重到会来餐厅食稻仔的海椒拢无。4月份那时候气候不稳定，它在印穗的时候就已经冷到了，一出穗就空的了。我插刀插这么多年没有，第一次碰到这种情形，怎么喷药都没有效。寿丰乡公所是表示，全乡500多公顷的稻仔有7-8成受损。农界就是指出，今年稻仔咧抽穗开花的时阵，拄好拄到连续的低温，地属水稻无结穗，希望农委会会当照天然灾害办法给因补助。这会不会影响到今年寿丰乡的粮仓的进账？也会哦，可能会哦，500-600，差不多8成以上都有受灾户。每一公顷呢是补助这个18000块钱，那受理申报的期间是从这个5月27号起到6月5号这个期间。那安尼，包括玉里镇、稻溪乡的稻仔嘛，拢出现空心的情形。花莲县政府呼吁其他乡镇的农民，若是发现稻仔有不忍施政的情形超过20%，嘛会当赶紧甲乡公所通报。记者综合报道。伫英国古早时代，有一项批鞋是真稀罕的代志。既然即马就有一间专门咧替人修理批鞋的批鞋病院，已经开50档啊，咱来看老师傅的功夫。先用刷链机把鞋底磨好平，再搁用钩仔把新的鞋顶连起来。这间开伫宜兰新民路照应江边仔的皮鞋病院，已经伫咧地方经营50年啊。专门替人修理鞋仔，互真侪双鞋仔会使起死回生的师傅吴总结，已经是第3代。伊讲修理鞋仔的背后，有时阵也是咧替人修复一段过去的记忆。那个鞋子已经超过20-30年了，已经包含鞋底、包含鞋面都损坏的蛮严重了，因为已经变质了。但是他还是希望说我们能够尽量把它恢复原状，因为这是当年他年轻的时候跟他老伴结婚的那双皮鞋，因为他老伴已经不在了。吴总结讲，英国伊阿公是伫咧卖皮鞋、开皮鞋店的，不过捌因为战争，规家伙仔倒烂。战争过了后，因为手头无资金，通好买皮鞋，怎开一间替人修理鞋仔的皮鞋病院。总是时代无同啊，即阵人客上来要修理的鞋仔，无搁再是皮鞋，也搁有布鞋仔、管带鞋甲衬托。现在新一代啊，没有人在修理皮鞋，反正皮鞋有磨损或者有损害，就直接丢掉再买新的。不过在以前啊，修理皮鞋是我们这一代的一个记忆哈。一个皮鞋至少修个3-4次才舍得丢掉啦。传承阿公甲爸爸修理鞋仔的功夫，吴总结也搁留点故乡，想尽办法要延长每一双鞋仔的价值，也搁有意义。伊的坚持也互这项修理旧鞋的传统产业有了新的活力。记者综合报道。台南三上区用龟炭往来大出，收一寡往来来加工，嘛甲往来，再往来摕来做往来饮酱，咱做伙来食这款古早味。台南市三上区的家政班妈妈当日无用做往来饮酱，这是今年新出的产品，号做爱凤酱。这个爱凤酱完全是用古早的做法，先甲黄豆酱放伫个管仔底，刷落来甲已经用糖搁有盐生过的往来，一层往来一层黄豆酱会铺起哩。
精彩食料够满满往来，看起来是真好食款。它有2种制造方式，一种是直接用豆曲去发酵，然后一种就是用发酵好的豆浆来做。那我2种做完，我觉得说用豆浆做的口感会比较好，而且颜色会比较漂亮。三重区农会种的往来面积超是300多公顷，主要是大龙16号，还有大龙17号。这届用的往来就是三重区生产的这2款。农会总干事柯宏林是讲，会用这2款往来来加工，是甲农民斗帮战，袂互继续放落来稳定市场。咱真若往来大咧出的时阵，市场接受量有可能无遐大。咱做成果干含印酱，会当消化咱当地地方生产一些那个凤梨，安尼也较袂讲市场肚脐的当中继续有下滑。目前爱凤酱已经上市，农会表示讲，往来印酱是真好煮食，邀请大家做伙食好酱，嘛通帮助农民。记者综合报道。疫情过去了后，即马要来拼经济，咱政府的骨碰馆、振兴馆按算7月份会当互乡亲开。啊，毋过即马咱国内有一寡业者已经招待先分互乡亲现金的抵用馆。3点好喽，谢谢。使用现金抵用券，价值5300块，欢迎上来。便当消费都会送现金抵用券，而且总计有到5300块。麦当劳联合2个真大的牌子，药妆通路业者屈臣氏甲旅游业者合作，要抢振兴经济的商机，嘛要互民众实际感受会到。因为政府的证券券不是现金啊，这个也不是现金啊，但是这个是比政府还要高，那么还要比它高的金额啊，对啊，所以这个会比较好一点。但有出去玩才会用到，那平常的话，我的话是不会用到，就是如果是实物抵用券的话，会对我来说效益比较大。业者强调讲，现金抵用券按算为28开始发，连续4天，拢总250万份，发了为止，一份有17张。其中麦当劳现金抵用券拢总有200块，屈臣氏现金抵用券100块，M8以下酒店餐饮抵用券2000块，住宿抵用券3000块。希望透过食食甲旅游等等的方式，会当响应政府振兴经济。不过部分的民众认为讲，政府的振兴券甲业者的现金抵用券同款拢毋是现金，生意无够，甚至有袂少人指出，弱势的人可能要摕1000块出来都有困难。国发会表示，针对低收入户，目前当地咧建议一个人3000块的振兴券。唔免实际消费，伫咧厝诶就会当领。不过，这个方案行政院目前也未确定。咱若国发会主委龚明鑫是真明显无想要加讲啥。下个月就会公布了，好不好？好，谢谢。目前按算6月份会公布振兴券详细的内容，不过就要等到7月份才会实施。有部分的企业认为讲时机尚慢，应该要提早。这嘛，互袂少企业决定家己发抵用券，先抢一波商机。记者综合报道。咱中央政府的振兴券按算7月份要起股，啊，若是即马是按算讲民众开1000块，会当甲政府换3000来分这振兴券。啊，毋过呢，有真侪地方政府已经招待先，即马嘛要用其他的方式来刺激消费。新冠病毒的疫情有较稳定，中央按算伫咧7月份以一个人开1000块换3000块的方向来发放振兴券，促进国内的消费。桃园是推出500块的旅游券，等于是现金券，会当下用伫观光住宿业、商圈，也有观光工厂甲餐饮消费。若有桃园市民卡的民众，6月22上网登记，就会送手机仔的电子券，限制名额是1万个。7月初1的时阵会当开始使用。我们的500元旅游券呢，是以100的方式哈，总共有5个QR code 的100元哈。那你使用过后呢，那个 QR code 就会自动失效哦。那是不找零的哈。那有上好啊，大家嘛要爱，大家拢企业较济啊，对啊。啊，若加减用处啊，补贴一个嘛袂歹啊。有民众感觉讲发的名额伤少，桃园市观光旅游局表示，会看效果来推动第2波。除了桃园，高雄市政府嘛拨5000万推出振兴购物嘉年华的方案。6月份到8月份，任何人去高雄消费，若满500块，就会当凭发票来抽奖。也有住宿的优待方案，到50万张相款消费的抵用券。你来参加我们夜市商圈的一些活动。你就可以换取这个50块，每一张面额是50块的这个消费抵用券。那台中市政府是推出4月20到6月30，到指定的商款消费满200块，就会当摕到20块的消费券，一笔上悬2000块会当摕到200块，而且限制后一届消费的时阵来使用。目前已经发超过22万张，要来促进地方的消费，甲振兴产业。各县市小连续推出拍折甲现金券来抢人客，若效果安怎，也阁爱观察。记者综合报道。
那对6月份开始，咱的翠暗要开放啊，会使自由买卖。即摆有翠暗工厂已经开始咧接国外的订单，嘛因为疫情稳定，国军无要搁斗相共生产翠暗啊，所以即摆翠暗的生产线会欠人，所以真侪工厂嘛要找人。啊，搁有这翠暗的原料应该有起价，所以未来伫市面上一个翠暗的价格大概是7块银到12块银。疫情相对有较稳定，翠暗国家队还阁无用伫咧包装甲出货，翠暗销售禁令伫咧6月初1日解除。中华翠暗工厂表示，未来会甲生产线扩大到20条，目前一天的产量有60万袋，其中22万袋是配合政府征收。咱若国军支援生产翠暗是到5月底，了后因就会登去部队。另外，翠暗的厂商嘛会开始引人。最近的那个国军支援达到差不多41位就2班41位左右。那我们也要积极在那个征才，差不多20位。疫情转好了后，政府要是会以一天800万袋的订用数量来维持基本的需求，厝内的开放外销，还有国内自由买卖。以中华翠暗工厂来讲，一天的产量有1/3提供订用，另外2/3会当回归市场。咱若中华嘛有厂商接到为欧美来的订单，主要是外销。咱若国内因为开放自由买卖，原料起价的关系，价格嘛有变动。原料都涨价了，所以这个通路所供应的那个应该相应的话，已经会调整了到一个程度，7块到12块之间。因为原料起价，加上国内要是有需求，虽然自由买卖甲徛尔济会做伙实施，不过价销要是会小可起淡薄啊。以中华翠暗工厂来讲，目前外销的订单差不多是2000万片，即摆还阁伫咧增加当中。伫咧6月初1了后，嘛会处理外国订单的需求。咱若其他的厂商敢是有需要加派卡手，还阁伫咧评估当中。记者综合报道。文化新简介，咱来去看香港唯一一个伫水面上的船标三角天桥标，即马伫水面上漂流1家之了后，年底要上岸，要伫铜锣湾停起，嘛要加入历史啊！一只真野目红色的船停伫香港铜锣湾的避风港内，伊是香港唯一水上船标、水上三角天桥标。对老一辈的渔民来讲，是有真深的意义。So they start to worship their deity and put the deity on the boat, and it becomes a very special, temple. Here you can find in Hong Kong. 其实，这位天桥就是台湾人熟悉的妈祖，是渔民的精神瓦靠。相信家拜，就使保庇因平安出海，船个使载回真济鱼啊！我哋出到公海，遇到風浪嘅時候，對住個海。你話有咩講咧？第一時間就阿媽保佑啊，等我平安翻去啊！我翻到去咧，又將住香俾你啊，還神答謝神恩啊！停伫避風港內20棟的天橋廟，煞嘛產生一寡安全問題。隨着虔誠的信徒慢慢啊流去，因到船頂這邊時陣有淡薄仔危險，避風決定要向政府申請上岸。所以咧，我哋申請即係銅鑼灣消防局嗰度咧，嗰度競技船廠嗰度咧，嗰笪地咧就俾我哋起廟。咁我哋申請咗同政府傾咗都10幾20年啦，卒之政府都答應咗我哋俾咗啲笪地俾我哋起廟，俾我哋阿媽上岸。香港政府伫2015年批准将天桥庙刷到銅鑼灣的畫上，目前新廟閣伫咧起，按年底就才完工，到時全香港唯一的水上廟市嘛變做歷史咯。記者綜合報道。公司台基台成立要1檔啊，正有甲泰國嘅公共電視合作，有推出一個節目，要帶鄉親佇台灣甲泰國4區去行搭。3、2、1。泰式領地加上珍珠，代表着台灣泰國的合作長甘蜜甜。主持人柯楚定和魏福2個人透過視訊連線，分享3個月以來台灣泰國走透透4個行搭的感想。我們西邊、東邊、中部也都有去了，就是我們要講的是社區的故事，社區的力量。找了好吃的。有好刺激的活動，之後可以看到兩國之間的這個文化差別。台台有理由是公司台基台滿1週年所推出的第一個台慶節目，這個是台灣公司和泰國公司頭一遍合作的節目。無同款的這個國情的之下，伊安怎發展？嘛會當看到講社區的人佇這麼久長的時間內底，因堅持。
甲一直做对的代志，这款精神吼。The program was produced to the lanes of the people in the communities who revive their once stagnant hometowns into amazing travel destinations. We hope that the program will strengthen Taiwan and Thailand relations as we get to know each other more closely. 这组团队行搭超过1万公里的路程，经过疫情的考验，带台双边的团队联手做伙创作，关注地方创新，深入12个社区，都是要带观众做伙来去发现两个所在拢有独一无二的人文风景。记者由进场玉水台北报道。来关心今日各地头的温度，伫北部的温度上低是23度，上悬27度；伫中部的温度上低24度，上悬有29度；南部的温度上低24度，上悬29度；东部的温度上低24度，上悬28度。外岛是22度到27度。感谢乡亲收看，明仔载同这个时间，咱再会。大家讲一句台语有意思。大家一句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李医师。头拄看一个负责人，甲我讲伊这疼，遐疼。我是一位好医生，我当然爱详细甲伊检查一下。咱今仔日要来甲大家介绍妇女病。妇女病汉字写做妇女病。罗马字写做何乌夫罗乌鲁本诶病，夫第7条，鲁第2条，病第7条。若讲到妇女病，真侪甲月事有关系。月事嘛，常用日语的外来语“咩事”来表达。第一摆去看妇科的时，医生拢会问讲月事敢有正常？若是少女，会问头一摆是当时来；若是年岁较大的，就会问讲当时煞紧。真侪查某囡仔月事来的时，拢会腹肚疼。这个时阵，咱会使滚一寡红豆汤来啉，也是摕雾烧包来捂好烧，拢会当减轻月事来的无爽快。查某囡仔平常时为着保护。生本就有一寡清清、差不多无色无味的分泌，这是正常的。若是感染着，有时搁有无好闻的味，叫做拗味。这种症头叫做白带，嘛有人讲是白带。若要预防妇女病，尤其是一寡较严重的病症，亲像子宫喙癌。平常时咱就爱定期检查子宫、生管、子宫喙这寡部位。政府提供30岁以上的女性免费的子宫喙抹片检查，医生会用抹片、卫生镜、超音波这个方式检查，规个检查的过程只要6分钟。若有问题，会进行更较详细的检查，只要量早处理，大部分的病拢会较好治疗。例如妇女病、月事、绝经、子宫、生管、白带、子宫喙癌、抹片、
虽然咱今仔日主要咧讲皮肤病，不过无论查甫，拢会记你定期做身体检查哦。今仔日的大讲一句就讲到这，多谢观众朋友收看，咱后摆再会。